摩尔根首领特劳斯要反抗。你说什么？特劳斯，这就是你的选择吗？还真是让人失望呀！多么愚蠢的决定啊！现在整个前线可以说都已经在我们黑鹰集团的掌控之中了，更何况阵地周围都已经被我的人团团围住了。就凭你带着几个人能跑出去吗？简直就是异想天开！首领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个老登就是在故意拖延时间，根本不可能会投降。您刚才就应该直接下令一波就把他们给灭了，这样我们也不用白白损失这么多手下。所以你是在怪我吗？属下不敢，对不起，是属下逾越了。此类的话，我不想再听到第二次。老家伙，以前还是头目的时候就嚣张的不行，现在一跃成为了首领，更加不可一世了。是谁？是哪个王八犊子敢踢我？是我，怎么你有意见啊？在下不敢，可是我好像没有得罪你吧？你为什么要踢我呀？踢你还需要理由吗？废物、垃圾、垃圾！虽然我们是敌对关系，但是你真让人觉得恶心，居然出卖自己的首领。我是可杀不可辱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这样的话也能从你嘴里说出来，这么有骨气，怎么还投降了呀？上面那2个躺着的我都敬他们是条好汉，就你啥也不是。好了，现在给我趴下，不然我就开枪了。你，我数到3，1、2，哈哈哈，果然是个废物。难道今日我注定要陨落于此吗？我不甘心啊！有，好惨啊！你这又是何必呢？特劳斯啊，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在此之前我还敬你是一条好汉，现在的你在我眼里不过就是一个跳梁小丑罢了。不想当做成兵，那就成为我的阶下囚吧！哼，摩尔根，你别嚣张，在不久的将来你会比我还惨的！你们这些卑鄙的无耻小人，来吧，给我来个痛快的吧！我的好兄弟牛仔、杰西，我来找你了。老特啊，这次多亏你来支援我了。阿杰，你在说什么屁话呀？咱俩兄弟谁跟谁呀？如果我有危险，你还不是一样会快马加鞭的去支援我？你说的也是哈，倒是我有点矫情了。做兄弟在心中，不过最近黑鹰集团的动作越来越大了，总感觉他们有所图谋。你想多了吧，阿杰？那群伪君子向来不都是这样吗？隔三差五的就骚扰我们，但是又拿我们没办法。一想到他们那种表情，我就忍不住想笑。老特啊，我们不能轻视自己的敌人，你这样我很担心，很容易吃大亏的。哎呀，知道了，阿杰，你什么时候也变得这么婆婆妈妈的了？总之而言，小心无大错。最近总给我一种风雨欲来的感觉，就像是暴风雨前的前奏。我们之前不是一直有一个计划吗？我觉得是时候开始行动了。你是说潘多拉？没错，我总觉得这样太残忍了。老特啊，这本来就是一个弱肉强食的世界，有什么残不残忍的？种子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只缺合适的土壤了。我觉得再等等吧，至少要好好商量一下。也行吧，暂时先不聊这个了，等后面再说吧。但是老特，我还是要提醒你一句，等回到前线以后，一定要小心提防，黑鹰集团千万不能大意了。你看你又来了。